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正的电脑教室。我们今天给各位看一下今天是什么情况。其实今天我工作量非常多，而且我也非常累。本来是不想拍视频的，但是没办法，我们先大致上拍一下哦。这里有一台最新的 i7 第14代的电脑要组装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电脑，真的是见鬼了，一堆。这边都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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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根本修不完，所以我哪有时间来拍电脑维修的视频？但是这个不拍真的不行。你看这个客户，他这边他写2台电脑检测嘛，他拿了2台电脑来维修。我们现在已经把第一台电脑检测完了哦，它就电源供应器故障更换就好了。检测费含维修就1300嘛，这没有什么大问题。现在重点是他的第2台电脑，虽然这种事我也不是第一次遇到了，但是我们还是快速的给各位看一下第2台电脑发生了什么事。我们先把第1台电脑先放到旁边，然后第2台电脑精彩的来了。我们先拆开它的侧板。好，侧板拆开了，我们先转一下，把侧板打开，然后请各位来看一下这一台电脑现在是什么情况，问题在哪里？相信各位一目了然了吧？它没有 CPU， 拿了一台没有 CPU 的电脑要我维修，而且在我这边2天了，我怕会有什么争议。等一下说，他拿来的时候。在公司还可以开机拿来的，怎么不能开机？然后还 CPU 不见了哦。那我们在这边先拍个影片，做一下存证哦。我们打开就这样了，没有动到啊，里面是没有 CPU 的，而且这个是有人动过的哦。它这个不是我把它弄松的哦，这个很明显是被拆掉的哦。你看，你看哦，好，那大概就是这样子吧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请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